我发现啊，这人呢就是贱。去年我跟所有的亲戚说，我希望你们的饭桌上不要再出现鸡汤了。哎，今年真就一家都没有烧鸡汤，全都是西红柿鸡蛋汤，搞得我现在又有点想喝鸡汤了。我们今天来吃的是王鹏公家的这个花椒鸡汤，它之前在河西很火，但现在开到新街口爱上了。先来喝一下这个色泽诱人的鸡汤。很醇厚，我就喜欢喝那种有粘稠感的鸡汤。你就说，要是亲戚家都做这种鸡汤，那我肯定爱喝啊。再吃一下这个鸡，鸡肉很嫩滑，蘸上这个特调的汁，可以了。它的花椒也很大一片，很 Q 弹，爽爽的，就跟吃个果冻条一样。把里面的鸡肉炫完，那么就可以涮点安格斯上脑心了，肥瘦相间的啊。哇，我这个涮的就是恰到好处啊！他们家的南京头条也太大了吧，得多大的锅能炸出这么大的油条啊？可以让服务员把它剪一下再涮锅啊。鸡汤泡油条，这个老板还是蛮会的，可以再涮点海鲜，对虾、海蜇还有生蚝，还是蛮好吃的。最后我想说，他们家的饮料也太重了吧，我都端不动。两个情侣的话，建议点一杯，然后放2根吸管，这个浪漫哦。